近日，蔡依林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演唱会后台照片，照片中蔡依林身穿紫色流苏连体裙，大方秀迷人曲线，并与爱犬合照。蔡依林在音乐上十分有天赋，在蔡依林的身上充满果敢和坚强，更有大胆与执着。在蔡依林晒出的照片中，她身穿紫色流苏造型确实很有视觉冲击力，毕竟胸前的深 V 已经快要开到肚脐眼了，再加上灵动的紫色流苏，整个人亮晶晶的，十分的闪耀。奶奶灰的长卷发十分安静地贴着她的脸，配上亮钻贝雷帽，完美凹出女王气场。整个造型最吸引人的地方还是深 V 的设计，隐约流露的身体曲线却是多了份诱人的气息。卸了妆的蔡依林少了舞台上的霸气，多了些邻家姐姐的亲切感。她坐在化妆镜前，手拿手机，两眼放空，手指无意识地放在鼻子下，思绪仿佛已飞去九霄云外。脚上穿上与爱犬同款粉色毛毛鞋，可可爱爱与舞台上的冷艳女王形成鲜明对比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